万狗贺岁，四海升平，展中华传统，结各族友谊。美国中文电视、美国中文网全程直播。2018纽约新春大游行，五光十色，精彩非凡。2月17日周六法拉盛，2月25日周日华埠，金鸡辞岁，瑞犬迎春，两场花车游行热闹登场。